我们两个老人都没睡啊。我知道我自己睡了多少。我大概，我觉得我加起来大概2个小时到3个小时。怎么可能？你少在那边。真的啦，我跟你讲，我很确定，因为我对于我每个时间点在做什么都很确定，所以我也知道你在干嘛。少在那边。昨天呢，我们其实差不多1点30分左右呢，就是结束所有烤肉啊那些不会荒唐的行程，然后呢准备去睡觉。那时候你很快就准备要去睡，我要去洗个澡干嘛？我洗完澡之后，其实你已经就进入睡眠的状态，很快一下就进去了。那个时候差不多是2点左右，还不到2点。然后那个时候呢，我还记得我才出来跟芝芝讲几句话。然后后来到2点半，我心想说，好，也不要再浪费时间了，该睡了。我走进去，你那时候呢开始发出层层的呼声，其实你前面已经开始在发，可是你的呼声有一个很急掰的点，就是一般人的呼声呢是一个有节奏的东西。那他怎样？他这样。你的节奏呢是非常复杂的，像是一首像拼券的饶舌，没错，拼券的饶舌。你在那边非常复杂，这边凹来凹去，我扛不住。你停！我要倒带回去3点那个时候。3点那时候我醒过来，然后你的呼吸声，你说我急掰，你也很急掰。我跟你讲，一般人的鼾声就是，你超急促，你就这么急促。然后我想这些惨的这个频率，快嘴，现在已经对，快嘴，ECW， 太流行了。反正我跟你讲，后来我是觉得，因为他们那边也是可怕的战区啊，所以我还主动帮房门关起来。所以那个时候我们还没睡着的时候，不是有先滑手机，所以有听到有人在打呼，那是。记得大概是这样子。啊！是这一种他的对，是什么恶灵的哭声，地狱来的哭声。我不行啊！如果这里有什么乡野传说啊，人家就会说，听说这里以前是日本的刑场，晚上的时候。而且它一开始声音没有那么大，有点像一个坏掉的冷气机，然后那坏掉的冷气突然之间爆炸了。好了，我跟你讲，彰化之旅，Happy Ending， 成功，成功个屁啊！本是 OOTD， 看他肚脐没洗，我肚脐没，看到人在洗肚脐，肉圆米糕啊，他也有卖米糕啊。在地嘛，他小时候就是我们这边的客人啊。他还没有成名的时候，他爸爸带他姐姐跟他去打球的时候，就来我们就吃一次再去打球的啊。这米糕看起来不错哎。我这羹也是我喜欢的那种，有水鱼跟那种，对对，羹看起来很好。是不想吃那么多淀粉，不然这种加面或米粉应该是蛮爽。这跟那个民生社区比起来，是比较偏向我小时候吃的高雄肉的。就是它，你看皮都是糯啊。对对，这又跟比那个离彰化的那个肉圆又更远，所以他们又是更完全不一样的东西。对啊，我小时候吃的是这种，然后里面肉馅的那个粗比较粗啦，那个绞肉比较粗，跟民生社区那个是不一样。这真的比较像在吃一个桂，因为小时候那种摊子也不会有什么四神汤这么高级的选项，就是给你一碗大骨汤，上面撒几粒很干的葱花，最后你就是跟甜不辣一样，把它搅进去一起喝，这个酱，就是这种霸王我可以吃12颗。我小六年级的时候，你不用分出来嘛。我小孩知道我会打他，直接踢吧。其实我爸对我不错他那时候就默默就让我点12颗。他没有随身带个什么甩棍还是？他自己也吃5颗啊。什么？那你也多他7颗只有5颗。你也后来像说你爸吃10颗吧？我有渐进的曲线啊，不是一下子吃12颗。我觉得问题是他吃太多浪费钱，还是说你怕他吃太多肚子会坏掉？会怕胖吧，就应该是吃太多会胖。没有，我会觉得他是一个无法克制欲望的小孩。我会怕。因为你知道何也是这种类型的人，是哦，会吹到底。我太会怕，我真的会怕，我怕自己那个心中的野性也被唤醒。你看你吃12颗，我就觉得我吃8颗没什么，但我平常吃3颗而已，对，就会出现这种事情。
那你有加不吃辣？嗯，好真的，我加一点点，你再加一点点，让它混起来。因为我觉得它设计是要让你加辣，对，它那个酱，它酱的味道弄比较淡。对，那不是很是高雄特色，他们都会讲，就是可以跟汤混在一起。可是混四神汤是太浪费，一般都混那种一般对啊，送的清汤。这个如果混贡丸汤就很爽。我觉得这家就是那种吃起来很轻松的。嗯，对，就是我家巷口啊。哎，哦，对，我没事就出来吃每个礼拜都会吃的那种。而且可能是我的话，这会是我什么礼拜天早上，吃早餐的感觉。哎，因为这天特别的 chill。吃气氛的呀，吃气氛的。但这边吃起来快乐。因为这是我小时候的回忆。小时候的回忆。至少小时候整个童年里面没有吃过民生社区那种高雄肉圆。我觉得真的不一样哎，做的概念就不一样。对啊，很有趣。他真的是高雄人吗？啊？他们真的是高雄人？我不知道。加入了那个外省式的烘焙技巧。他们可能是山东刘太太。没办法卖菜包，菜包卖不赢人家，把那个技术改良来做高雄肉圆。高雄肉圆。肉圆的最后一站。肉圆争霸战的。肉圆争霸，对。这北门口肉圆。非凡呢，这看起来有点凶，看起来就很凶。超好吃哦。就这一家最好吃，那边有一家，然后车站那边有一家。前期的可能是前期。应该是啊，这一家最好吃。真的好。来，爆掉了，刚爆掉。哦，要补哦。哎，好有趣，还有补的概念。这个刚刚看老板在弄的时候就觉得好像有点好吃，那个皮好像有点厉害。哎，正确的吃法应该怎么样？你有建议吗？没有，没怎么样，想怎么吃就怎么吃。有够好吃的，有够好吃啊！试试看。我就直接用鸭翅咬蛮爽。但它不是用那种碎绞肉，它用肉块，然后这个皮的口感很棒。这真的是厉害。对啊，所以才说一定要特地下来吃一下。这个就是你看到2代愿意经营，你会很感谢他。但他不经营就没了。就是没了。我在台北也有吃过炸的，可是口感完全不是这样。然后它屌就是你沾的酱软的，可你咬还是脆的，那个边还是脆的，这个超好吃。它炸有点蜂巢状，它皮的厚度又够。所以你看，然后他们又很在意，先补，因为如果它破掉不补，那个油就会进去。我觉得它跟清蒸的肉圆其实是不同的东西啊，很难比较。只是刚好都叫这个名字。对，这跟92公司有类似嘛？对，那种肉圆就那4个字一样而已，4个字一样。但是像这种就是每个人吃习惯也不一样，我爸就没有特别喜欢吃别家，他喜欢吃别家，他比较喜欢比较软一点的，他不喜欢皮那么脆。感谢。好，谢谢。这个都来这个猪肚，这2个龙骨。OK。我跟你讲，你们没有点这个很可惜。看这个，哪一个？超好喝，骨髓啊。它骨髓，然后蒸蛋一起。它是加蒸蛋的。超。这也是啊，猪肚也是有蒸蛋。芋头排骨。这超嫩的，这超强。回来有时间我都会来吃。这是高级版的蒸蛋汤，不是有人会有什么蒸蛋汤？这跟这个不能比。对。我觉得清蒸肉圆跟这个炸肉圆呢，不是同一个世界的物种，就像是该怎么讲呢？黑人跟白人，你会说哪一边比较优秀吗？你要用黑人跟白人？太好吧，你到底会不会做结论啊？讲起来是有点俗啦，但是我觉得大家各有各的优点。不过不得不讲，这么好吃的这个炸的肉圆，还真的是第一次吃到，真的是很好。所以跟那个我最早讲的一样啊，这其实就是没什么好吵的，因为它就是不一样的东西。只要大家讲清楚就好了。我觉得你带我们吃那家，我觉得它应该叫民生肉，因为高雄没有那种肉。可是叫民生也很好吃，可是叫民生肉圆啊，可能大家就会有一种这个东西是好吃的吗？不会，它现在已经没差了。对我来讲，它是民生肉圆。好了，民生肉圆，民生肉圆。所以我觉得大家应该要分开，就不再会有世界就会和平。对。好了，我们现在是最后3天旅程的最后一个环节啦，就是这不是很景点啊，不算。NYCU 只是顺便你知道吗？结尾回
从南部回台北的路上，顺便去高雄大学做个演讲。对，还有个工作行程。我工作行程大概要演讲大概1个多小时，就麻烦你们在旁边听一下。你们如果不想听了的话，如果我离开的时候，发现你们已经先走了，我不会生气。我只是知道，就是你们对于我应该惭愧吧？怎么会生气啊？你要道歉吧，你要发一篇文。1个小时都讲不好，讲到我们走掉，就跟人家惭愧吧。这样子的，太逊了吧？啊，你今天演讲什么？我今天演讲叫做“路是人走出来”。哦，这个真的是很难很难的，因为我听到这题目的时候，我也是偏硬啊。你知道这个有版权问题，你演讲是不能播歌的，你知道哈？我知道，不能用播歌来混时间。好了，街头艺术，不要再说废话了。我跟你讲，说废话了。我跟你说，这段应该比他等下那个小时有趣多了。我们再过15分钟就是我的演讲了，可以给我一点尊重吗？加油！先不要打击邱伟杰的心情。你们演唱会会这样吗？会，也会这样子。毛利舞。这样说，杨交大演讲成功，很赞的。还有上班不要看港动酸，没有干你。我今天这个演讲题目叫做路是人走出来的。那个主办单位呢是希望我稍微去讲一下我人生当中一些非常疯狂的一些经历、举动，还有背后有什么样的原因，未来有什么样的展望。我觉得可以从这个故事开始。你知道我当年呢考上国中、考上高中，考到建中，爸爸非常的开心，他直接跟我讲，我已经联络好电子计算机研究社的社长。来，现在我刚把电话拨过去，你跟你的学长好好聊聊，以后要做什么。你知道吗？那个电子计算机研究社长基本上就是一个宅男，然后他接到这样的电话，我们2个人在电话上互相都不知道该说什么才好。一个国中要升高中的人，怎么可能知道跟一个高2的学生怎么在这个电话上面聊天？超级痛苦，我就不知道他是谁。但是我爸爸就是会做这种事情。我爸爸那个时候，他没有料到一件事情，就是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我高中3年的成绩单都是我自己打给他的。他从来没有收过真正的成绩单。但是我觉得这个故事呢，虽然不能够说它对人生有什么实质的帮助，可是我觉得它说明了一个，我觉得我贯穿从我小时候一直到现在，一个从来没有变过的个性，就是基本上，如果你看到一个洞的话，我就一定会踩下去。我老婆曾经说过一件事，因为我老婆在念大学的时候，她坐我的摩托车，她曾经抱怨过说，正常人骑摩托车不是应该要避开马路上的坑洞吗？为什么我总是觉得你看到坑洞就是一定会撞下去？因为她在质疑我的驾驶技术。但是仔细回想，我的人生好像真的是这样。我每次只要看到有一个坑，我就是会有一个强烈的冲动，我一定要踩下去。有一个女生跟你讲说，这个船很敢哦，我就是会觉得当然敢啊。我一路上都是以这种当然敢啊的精神一直往下冲下去。2018年为什么会跑去选议员？某种程度上也是因为一句，你敢不敢去选议员？敢啊！为什么